这是一个可以把人玩哭的恐怖游戏，不是吓哭你，而是感动到你哭。不好意思，我玩了三个多小时，一口气通关，并没有掉泪，而是深深的陷入了沉默。这游戏可以说它不是一个游戏，而是在讲一个故事，一个美好和愚昧并存、绝望和希望交织的故事。一切因小镇上一场葬礼的意外火灾而起。新人警察李领寻在调查的过程中遇到了青年支教陈清穗，引出了多年前已经结案的田家灭门惨案，都认为是儿媳赵小娟在丈夫死后疯了，毒死一家人之后最后自杀。而这起案件的真相是这样的：田家独子田宇死后，田家二老思念儿子，误信神婆，为给儿子招魂，不惜要害死儿媳赵小娟，把她经常吃的安眠药换成了毒鼠药。儿媳知晓田家二老的意思后，将计就计，假装田宇上身，想征求二老的同意，让他带着女儿田芳芳离开镇子，去城里读书，逃离这个熔炉一般的地方。一家人的不和谐都被田家孙女田芳芳看在眼里。听妈妈说，安眠药是个可以让人开心的一种东西，为了让一家人开开心心的生活，把田家二老拿毒鼠药替换的安眠药放进了锅里，然后等到赵小娟回到家，看着所有人都没了，为时已晚，于是上吊自杀。因为思念成疾，因为渴望自由，因为童真善良，酿成了这么一个本不该发生的悲剧。还有小镇医生叶静山，养父母死之前才知道自己是拐来的，我从哪里来，我到底是谁，一直在困扰着自己，为跟赵小娟脱罪不惜做伪证嫁祸自己，最后没有选择逃脱，而是去承担了一切罪恶。青年支教陈老师从孩子们身上看到了希望，要做一个扔绳子的人，要带这里的孩子离开大山，可惜命运没有给他这个机会，他所处的位置也许注定要化流星而去。这游戏每个人都有故事，每个人也都很无奈。破迷信讲科学也许并不是真正的游戏主题，一个人在命运的漩涡中迷茫痛苦，内心挣扎无可奈何，以及风雨过后的领悟，或许才是真正的主题。这个世界上哪有什么鬼怪，不过是人心古怪罢了。